太恐怖了，兄弟们！今天的故事来自要求匿名的网友强子。强子呢是一名警察。2018年10月份的一天上午，就接到报案，24岁的小伙子 A 怀疑自己被性侵，原因是自己醒来之后呢，一丝不挂的躺在一个陌生酒店，且一下床直接跪下了。他感觉到自己前所未有的虚弱。那么休息过后 ，A 到酒店的前台，希望可以调查监控，但被酒店拒绝。无奈之下 ，A 才跑来报案。通过这个问询呢，强子得知啊 ，A 头天晚上呢和自己的女上司一起出去吃饭，过程中喝了一瓶红酒，饭后两个人呢去酒吧又要了一瓶洋酒。A 的记忆啊就停留在喝了小半瓶洋酒的时候。这个强子呢当时要联系 A 的女上司，但被 A 阻止了，因为这个事情呢没有搞清楚，他不想有什么误会，毕竟又是自己的上司。于是强子就带着 A 来到酒店啊，查了监控，的确是女上司扶着 A 当晚1:36到酒店开的房。女上司呢于早上5:42离开的房间，此外再无人进入 A 的房间。那么在取证的过程当中，也的确在床单上发现 A 的体液。但这个时候问题就来了，你喝了酒和自己的女上司啊发生了故事，完事儿你一男的说自己被侵犯，谁信你呢？但是按照程序啊，这个警方呢就联系了女上司。女上司赶来之后呢，跟我讲的一样，一口咬定是 A 喝多了，央求他给自己送到酒店。随后在照顾 A 的过程当中， A 对女上司花言巧语加动手动脚。女上司呢单身多年啊，觉得 A 不错，就半推半就了。期间呢就怒骂这个 A 得了便宜还卖乖，要求 A 赔偿自己的精神损失费。但 A 呢坚称自己绝对不可能做出这样的事情来，而且自己的酒量呢一斤白酒不在话下，不可能半瓶红酒加点洋酒就把自己喝失忆了。那么听到这儿呢，我相信绝大多数人是站位女上司的啊，当时包括强子在内的大多数同僚也是如此。但巧就巧在强子他们刚调去的大领导听说了这个案子，就手下人呢就把这个事儿当笑话啊讲给领导听。但领导呢没有当笑话，亲自检查了女上司包里的东西啊，翻到一瓶滴眼液，那么还有一个车钥匙。看到车钥匙之后呢，又带人去检查了女上司的车子啊，还真叫领导在这个驾驶位扶手里呢翻出一瓶贴着那个英文标签的透明液体。随后呢就直接把这个眼药水和这个液体啊往那个女上司面前一放，女上司傻眼了啊，全交代了。这个女上司呢看 A 年轻帅气，给他酒里啊下了这种透明液体，才有了后面的这些事儿。然后呢通过这个女上司查这种违禁品的购买渠道，抓了一大批人。当然呢这个是后话，而且强子他们呢并没有参与到行动里，是上面啊督办的这个案子。但是通过这个大领导，强子就了解到这种东西呢是国家一级违禁品，叫做他曾经呢在临床上是被当作镇定剂使用的，是一种作用于中枢神经的抑制剂，被很多国家定义成毒品。它有几个中文名字啊，比如说乖乖水、听话水，听名字你就知道，喝下去之后几分钟之内你会昏过去，任人摆布。而且这个东西为什么恐怖呢，兄弟们，它把人搞昏之后，你的自主神经系统还是活跃的，也就是说这个东西你喝下去了，你的人意识没了，但是你的身体会对侵犯做出违背本意的配合，而且对过程中发生的事儿你毫无记忆。那么这个大领导呢之所以会这么敏感，也是因为一年前他刚督办了一个案子，跟 A 差不多，只不过受害者呢是一名20岁的女性，犯罪者呢是一名28岁的男性和一名34岁的男性。那么他们通过社交软件认识，在吃饭的过程当中给这名受害者的奶茶里下了药，且领导说了还有男的给男的下药的。所以说啊，这东西太他妈恐怖了，防不胜防呀。跟陌生人出去啊，一定要看好自己的啤酒饮料、矿泉水，尤其是女生，千万千万要注意。因为这个投稿呢我专门查了一下，这个东西啊从喝下去到昏迷有几分钟的过程，如果你喝完东西感觉到不正常的头晕、恶心、乏力，同时莫名其妙的开心愉悦，那么你赶紧找一个人多的地方给家人打电话或者报警。真的不要以为是自己酒量不好或者状态不好，当然男生也一样，要学会保护好自己。最后呢要问候一下买卖这些东西的人啊，你们也是有父母妻儿的啊，这个是违法的，而且好吧，伸手必被抓。好了，我是老飘，下个故事见。